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还记得有一段时间里我特别迷古魔吗？有几期视频里都拆到了这个小可爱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爽快的一次性拆一整套，也是古魔最新出的安眠森林的复刻版。复刻版的这套一共是有6个基础款和2个异色款，这2款异色我都超级的喜欢。隐藏是一个头上有着一个小精灵的古魔，据说这个隐藏还是有异色款的哦。第一盒的手感是蛮轻的。第一个我们拆到的是紫蕊，也是我在之前有散抽拆到过的款式，这一次做的更精致了，它这个保护壳把娃娃包裹的很好，就是完全可以让它避免一系列的磕碰，整个的纹理层次变成这种渐变的感觉。抽选卡是每盒都有的哦，大家可以在背后刮码，有可能会获得异色隐藏的购买权。第二盒就相对来说比较重一些，我抽到的是像是，也是我之前拆到过的一个款式，整个的感觉这一次做的更加的仿真细致了，颜色上也都做得更加鲜明了一些。第三只我们抽到的是斑菇，坐在斑菇上的古魔，就像在云朵中的感觉一样。抽到的也是我在安眠森林里最喜欢的春芽，春芽还是一如既往的仙气飘飘呀，整个的表情也都特别的温柔。复刻版的这一期感觉更精细了，娃娃的脸上呢也都做了一些磁光设计，更加的仿真。最后2盒依旧是齁轻的，不知道能不能抽到我喜欢的隐藏呢？抽到的是龙蜜，也是我之前没有抽到过的款式，整个的这个小果实做的特别的逼真，还有这样的刺儿的感觉也都做出来了，头上的这个果实的这个表皮做的也是很仿真到位的。又是无事发生的一天，不过深信也是我心中的 top 2，头上的果实也是我最喜欢的一点嘛。好啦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拆到的一套超经典的古魔安眠森林系列，是恶魔多的小精灵，你喜欢哪一个呢？